舀水清盈，有酒自欢喜。也是我人中定叫两条鬼鬼多年的信仰。饮食之行，善良温秀，人人吃得干，苏必克，苏必得，不服都赢。有出招，三爱金红枪，顶出顶顶不破的接棍枪。一路英气，将头风情，处处尽得昆江中，几不将求皮定于。朝朝垃圾，不只是金木箱三木挂，昆心是对我最大的侮辱。好。哎呀，小三，你快停手，我为你顾。该休息了。轻功一击，入手一斤，翻空踢掉。想将你朋友的四万元，营业之时，但确定经营，记错不见不散。人去留香，酒尽香，难怪，难怪什么？哈，以后再跟你讲，小三，你这胡说已被军乐人锁定了。无妨，铁到哪里，拢是江湖。意思这样，就守在自己最寒心的江湖吧。对了，小三，你在吗？我们是随感谢赛去英雄之巅，看明兼无名的相识吗？是啊，怎样吗？工业机关去到现场却无人，而且有单道的分差，我看冠秀天兄都结笑了。哈，兄都结笑，红东不红秀，虽然有这点本事。天晓得，但现场无人是事实。第三，这是武林大事件，武林大事件。哈，只要这皇帝无出来孤酒一日欢，一切拢好。小三，你心疼安尼讲，你是真正正量不用，不是不能用，而是唔敢用。因为一旦真将你更替皇帝，只要一枪坏空的。不由你真熬灌米汤，三毛是默默无闻的温室，都不是你一天使，咱有一番江湖传说呢。小三，你每回广告播播的时阵，就用这个电影故事来动。哎呀，为良不点睛，一点走里停，点睛不化良，心为应流风。不由你大名鼎鼎啊，你。我你落到鸟车尾咯，好。我叫郭定，人叫郭月，要风吹不止，无风经过一片雄心，几里孤行，红尘流行，边酒我聪明，不是山歌两字灵，一调平平。快意红魂，挥手功名。你来办了，父亲，让我做等了。你不想来，是了解我想问你什么吗？可想而知，那答案呢？三毛不想骗我走，不容易，可是在我心上。
你了解军友需要雇佣兵的理由，你愿帮忙吗？三母不希望贵溪南北两道军再起风云，贵溪的旧港已是生太多的人，所以你希望一笔高升，让贵溪牺牲的人变成毫无计较。贵溪牺牲如此快，已经是血淋淋的记载。三母不忍再见到，那好，你可以选择丢手旁观，只要将雇佣兵招募便可。可是高兵不雄，雇佣兵用计得多，就危险；用计失策，便是恶。你现在受困如此之当，出不救不得了。哼，那不如这样吧，以杂交为汉，如果你用不用雇佣兵，以我高手，随便就出电话，便是败将，我就败，心服口服，绝不为难。有你比我就出电话，那你就出出不，也无愧一心。是，一击让他九点不凶，不如让他落败断粮。哼，就因你嫉妒，请速告。刘星，好，他下一路不用一在军将之间，无不扬枪出击，只为不惜吞败救星。